6点半了。今天是我爸住院的第8天，然后昨晚就在医院的走廊睡觉。爸爸，干嘛停吗？算很幸福啊。今天是我爸住院的第8天，他的状况变得更加差了，说不了话，嘴里因为脱水而干裂出血，因为不能直接喝水，我只能用棉签沾点水给他润润喉，等到再晚一点我就要出发给他去输血了。刚刚照顾完我爸，然后就从医院出来了，因为肚子很饿，今天早上要去输血，然后拿了个杯子回来，我爸才可以输血，所以，现在要吃饱一点，不然让自己营养降下来。然后我是有点低血糖的，有点贫血的，没办法嘛，要救我爸嘛。要达成目标，肯定要有点代价，要熬点苦的。世间哪有两全其美？只能择其一了。想想过去几十年，从小到大我一家都是吵吵闹闹，健康的时候吵吵闹闹，你怨我，我怨你，然后等到长大点了，读书就出去读书嘛，陪家人的机会也少，然后又毕业之后出来工作，然后就去其他地方，也是很少回家，之后就带上狗狗跟我一起出来流浪，一流浪就5年，这5年都没回过家。这几十年我们一家人都是健健康康的，我们也明明有很多机会可以好好相处，等到我懂得这样的道理，等到我想好好跟家人相处的时候，已经机会越来越少了。现在我爸已经生活就躺在病床上嘛，随时有可能就不行了。我就其实还是有点后悔，我应该早点结束我的流浪，然后早点回家，然后陪陪我父母，一家人难得可以和和睦睦的机会，这辈子真的很少。至少我这一生，我跟我一家人能够团圆和和睦睦的，这样的机会真的太少了。然后现在终于改变了，终于可以放下很多恩怨啊，放下很多纠葛啊，终于可以和和睦睦的相处在一起，但是时间就已经很少很少了。多希望现在我爸可以健健康康，可以跟我爸妈去喝茶，然后带他们出去四处旅游一下，然后每天回家买些东西哄一下爸妈开心，一起逛逛街，一起过春节，一起包饺子，一起吃汤圆，但这些都很难实现。这些平常日子里面再平凡不过的事情，在我现在却觉得是那么的宝贵，那么的难能可贵。相比于以前那些什么想赚大钱，想公民，想有多少人喜欢，想多少人尊重，这种平凡的生活相比的话，真的太浅薄，太过廉价，这些太过廉价。人一辈子忙忙碌碌奔波一辈子，到头来挣的都是一些很廉价的东西，却忽略了很重要的一些最为宝贵而平凡的东西。原来过往那些很平凡很朴素就在其中平不过的一些事情，原来才是人生最为宝贵的东西。然后
这几十年都被我浪费掉了，真的有点可笑。到底这些年我都图个啥？到仙水站这边了，继续仙个水吧。就是这个地方，去之前呢先填那个表格，像这个单有很多叉叉勾勾的，就填吧。刚测了体重，测了血压，然后再抽了一点血来化验了，然后等结果，如果完全健康就可以献血了。好了，现在就开始献血了。我很怕打针，也很怕疼，总之就是有点冷的。我三百毫升，好似多咗啲喎，200毫升冷啊。其实一直以来我都比较贫血，而且从小到大我都很害怕打针，所以一直以来我都很害怕去输血。但为了救自己爸爸，所以多害怕也要去做。为了让自己没那么害怕，只能一直捂着头闭着眼，祈祷这个过程快点过去。终于打完，终于出完血了，哎，太可怕了，抽血。好了，搞定了，回去了。在回来路上突然收到一条短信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银行发来的生日祝福。刚输完血的我在回医院的路上才知道今天是我的生日，但得知今天是自己生日，内心反而有种莫名的心酸。在回来的路上还买了两瓶盐水白蛋白，一下子就花了1000多。到了医院就赶紧把白蛋白交给医生了，然后我就坐下来默默地陪着爸爸，在爸爸痛苦的时候给他抚抚头，让他知道我一直在身边，在他嘴唇干裂的时候给他润润喉，让他好受一点，然后告诉爸爸今天是我生日，这个生日就让我跟你一起过吧。今天其实是我生日，过往呢我其实这辈子都没怎么过过生日，因为以前生日都是自己一个人，没人陪伴，没人庆祝了，长大以后就越来越不想过了。我今年不是生日的时候要许个愿吗？我就许愿我爸可以恢复健康，可以多陪陪我，然后我希望我这个生日愿望可以实现一点。然后现在就在病房跟我爸一起过生日了，祝我生日快乐。爸是在许愿，祝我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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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许个愿，祝我爸爸身体健康，恢复身体，然后可以多陪一下我。过去几十年我都没有过过生日，而今天特意过这个生日，就是为了借此机会许下心愿，希望我爸爸可以早日康复，希望我的住院可以让爸爸好起来。从医院已经出来了，然后怎么说好呢，现在就回家吧，因为我在这边待了2天，也要回家去照顾妈妈，还有浪浪可乐，然后明天再过来吧。晚上7点半到家了，然后现在赶快回去溜浪浪可乐。想我了，哎呦，哦。
笑啊。嗯。哎呀，笑，可高兴了是吧？是吧？哎，可高兴了。哎呀呀。妈妈，我不在家，寂不寂寞？还是家里面多个人比较好，是吧？还好有浪浪可乐陪一下。嗯，我不在的时候，就靠你们照顾我爸妈妈咯啊。妈妈其实一直很关心爸爸的情况，回来后就让我打开视频，让我给他看一下爸爸的状况。但爸爸的状况很不乐观，我真的很不想妈妈伤心。所以就委婉地拒绝妈妈的要求。我看到妈妈开什么？这一天，我的内心十分的悲伤，但为了掩盖这份悲伤，我只能努力地挤出笑容，继续去面对接下来的生活。我是乐浪星，一个想要把生活过好的流浪者。